下午晚上要去看烟花，所以我们现在中午先来吃一个饭，一个都没有剪。我还没有剪视频，可是我就想录。怎么了？不可以吗？快打个招呼。美妆博主正在化妆。严一雷。商业互捧，这是商业互捧另外一个网红。这个 Yuzu Shirley Temple 超好喝的，这个也超级好喝。这是什么？最后这个变成录成从 vlog 变成日记了，就是日记你们不会剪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已经把车停在了一个秘密的位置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准备走去海滩啦。下午先跟大家在海滩上玩一会儿游戏，然后晚上就可以看烟花啦。这个人已经要累得半死了，一会儿到了海滩再给大家录吧，拜拜。我们现在要走去海滩啦，给大家看一下被风吹得很凌乱的我，从朋友车上偷了一个眼镜下来。今天的第一批先到部队，先到部队。雪芽的这个眼睛真的还很不错哎。然后守卫和女巫同时救了那个人，那个人直接死。然后守卫不能连续2个晚上守同一个人。他哪里的家？可以守自己，不是干爹是爸爸。对，选爸爸，就选一个人做爸爸。然后那个人你不知道他是什么牌，你要靠你自己。Few hours later. 现在在停车场，马上准备要去看电影啦！我们要看《Mission Impossible》。我现在已经回家啦，我们看完了那个 Mission Impossible， 我真的觉得其实有那么一点点一般哎，因为我早上听 radio 讲就说哦，这是 Mission Impossible 里面最好看的一部，其实我就觉得是好看啦，可是就是没有到那么
就是有道理说 Mission Impossible 里面最好看的一部怎么样，就我觉得就是一部 Mission Impossible 而已，对我来讲，所以还是好看的啦，所以希望也建议大家都可以去看，只是不要抱太大的希望哟。好了，就这样。博主，你什么时候剪片子呀？博主不想回答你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一个休息站。我们今天呢有12个人一起去 water park。上来自我介绍一把。嗨，大家好。嗨，商业户口，这后面的都是2个美洲博主。这个是美洲博主的司机，我是美食博主。大家好，我今天呢要跟 Jacqueline 去吃一家公司附近的一家法式三明治跟沙拉店，然后叫做 Finch's Cafe。那是我在之前的公司，然后我们中午 order 的时候吃到的，我觉得特别好吃，因为里面有那种我很喜欢吃的熏肉 prosciutto， 然后还有那个 avocado， 超级好吃。然后我们今天就准备走过去吃啦，那我们到时候再说吧，拜拜。这周长周末星期一放假木有上班，然后呢，我今天下班下得比较早，所以就去 Richmond Center 逛了一下街，然后还买了几件挺好看的衣服。可是我今天是精致的猪猪女孩。好了，拜拜。今天中午我们来到了一家日本的吃猪排的炸猪排店，然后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地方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星期四然后呢，我准备现在回家，然后我们等一下想要去一趟 Costco 去买一点吃的，去逛一逛那边吧，很久没有去 Costco 了，所以我们到时候再见吧。日常录 vlog 的结尾，我前几天也有剪 vlog 3，然后
然后又发现没有结尾，然后今天就给大家来录一个咯。感谢大家收看我这一期的 vlog， 然后我所有的吃喝玩乐的信息 info 都会放在下面的 info box 里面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，请记得要点赞，然后一定要 follow 我哟。就这样吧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